谁能想到呢？拖个地啊，差点就截肢了。我刚从医院出来，如果你家里也有这种拼接式工具，一定要把这个视频看完，真的是血的教训。我昨天洗完澡要拖地，结果拖布把突然掉下来，钢管直接扎肉里，还好是没有伤到肌腱和神经，打了一阵破伤风就出来了，要不然后果我想都不敢想。你们千万不要以为这种拖把价格便宜，组装起来也很方便，但你们看啊，简直就是一把刀。我还查了一下啊，真不是个例，很多新闻都在报道。还有的姐妹呢，因为锋利的钢管受过伤，甚至是毁容。只希望大家能引以为戒，特别是家里有小孩的，有这样的工具啊，一定提前做固定处理。最简单的办法就是用胶带狠狠的缠上几圈，或者直接买有这种圆弧处理过的。还有这些安全隐患啊，赶紧码住，看看你家用的是不是这种危险工具。